这该出手了吧？先拿这个完了以后，然后你们这个手，这个左手就贴在音乐上手以后是为了出回盘下手，从下出去，什么看见？因为出呗，从那个刚才那个右左，预备起一个，一二回来。盘手下手，这个手在上面会放下来。预备，起一个，出去，盘回立起来呀，雷亮，你看你蹲在那卡了。起，蹲起，看这个观众从这儿开始，快上右脚了，来，走，还有时差呢。然后从盘胸，看这样从这儿开始，然后慢慢的伸脚伸手，出去了，再次。七走，出盘，插到手里来了，再一次，把这挂上，总理，来预备，起，一盘手，下手，下手啊，再一次，然后你看这个时间，你看这个时间只有这一瞬间，然后在盘的时候这手跟下来，然后再单去。再下手，再次，预备，注意那个韵律啊！预备，起一个，出去，盘手，下手，出手，好了，这个下手怎么出啊？这是这个盘子啊，现在有一个倾向就是这样直接这么走，不是从左到右，它有一点点，看有一个小上平原，从左到右的平原，不是直后躺起。走，左右，走下来，看右旁腰下去，旁腰下走，左手往下来，转身，然后找好松气儿，吐气，伸展开，再次，预备，起，过去，过来，盘手，转身下手，好的，转身的时候从这儿脚五，不是从脚七，这样啊，那咱们再。再细致一下，在脚七的时候，看我这儿了，只要在这个时候，然后对小二出手，啊，再次预备，起，go，出去，撤回，盘手，下手，出手，好的，手指尖伸出去啊，好，往下，下一段，还没换加你，下一段。